Hello，大家好，欢迎来到 Cast 的频道。那么这两天的话，我还是继续的关注美团的一些动态，然后我发现有一条非常短的简讯，很有意思。什么事情呢？就是说，美团从快手挖来了一个高管，叫裘广宇啊。他加入了美团之后的话呢，暂时官方还没有给他一个公布他明确的工作。但实际上的话，他是去做王兴的助理，这就很特别了，他没有去跟现在已有的一些 SVP 或 VP 做一个汇报，而直接对王兴，这个人的背景呢也会很有意思，他之前在那个快手和抖音在那个国际市场上做短视频的一个直接竞争。他带领着快手去在国际市场上跟 TikTok 直接竞争。更早之前呢，他也是在滴滴去工作过的。那么，让我们看到这个事情之后，然后我就觉得，哎，这个太特别了，真的很特别。你想想，为什么美团要在一个短视频的公司里面挖来一个高管？好吧，今天欢迎大家来到 Cast 的频道。如果你喜欢我的内容，记得订阅。然后这一期的视频也非常有趣，我们尽可能的去挖掘一下裘广宇到美团到底干嘛。好，节目开始。我们都知道啊，其实美团一直以来呢，它都是用那个高频的订单业务来去带动低频的订单业务的。比如说，它用外卖、社区团购、单车这种业务来带动整个 APP 的活跃。但是呢，它跟视频公司又不一样。视频平台的话，像快手、抖音这样的，它是靠 UGC 自己产生内容来去带动活跃的。所以以至于其实这些视频公司他们获取流量的方式，其实成本上是比美团要低很多的。你想想，送外卖投这么多钱进去，又不挣什么钱只是带来 DAU。那 DAU 的话，只能靠那些到店业务、酒旅业务、景区业务、餐饮业务来进行一个变现，这是美团现在已有的那个商业模式。那么他挖来一个视频的高管，我个人猜测有可能是做短视频在美团 APP 上。为什么要这样做呢？首先，美团 APP 上它现在给用户去推荐的所有的团购券、外卖、餐饮以及那个到店服务其他的那些什么休闲娱乐的，那它都是用视频用图片或者是直接给你商品去做展示的。那实际上这样的话，它的转化率是远远低于我们用视频这种方式来去做展示的。你就发现很明显了嘛，对吧？直播带货一次可以卖几个亿，对吧？卖上亿的这么阔，那比起传统的那种就是用图片来展示的，效果肯定是更好的。所以如果你用直播会用视频的方式，是更好能够带动美团整个那个 GMV 和订单量的成长那个成交的。那么在这的话呢，我们也反过来看，为什么他们现在开始挖高管过来去做这个事儿呢？其实我们把时间往前推四年前，我们可以看到，其实抖音在2018年的时候就已经开始尝试本地生活，但是没有成功。不过，他把本地生活的一些雏形，一些基础的概念，他理解清楚了，他发现自己后来做不下去的原因，就是因为我们要服务那些小 B 端的商户实在太多了，你要管理很大的一个销售团队，分区域的去跑这些商户，就以至于在美团里面会有一句话，就是你的管理带宽超载了，超负荷了。对，因为你想想，要管理这么大的一个地推的团队，必然就是要像，有很多的管理者在不同的城市里面去管理。那每个城市有一个管理者，然后又有一个更高级的管理者去管理这么多的人。实际上的话，管理带宽的话，在美团里面的话，大概可以分为就是说，一个人最多只能管10个人。你超过10个人之后，你可能要再分层级。就在下面再加一个层级，让这10个人再管下面的100个人，就每个人可能最多管10个。
因为抖音啊，它过往以来都是轻资产啊，以技术、产品研发去推动的一个商业模式，所以它最早做的变现方式是广告嘛，然后来去做游戏的变现嘛，这些是不需要大量的商务去拉小商户的，啊，它可能只需要有一个 call center 不断的去电销啊，你可以用抖音来投广告，效果很好的，你开库吧，投广告吧这样子，反过来。美团的到店、酒旅、景区业务，它都是靠大量的地推人员，不断的去 touch 这些商户，吸引他们来加入美团，投广告也好，开店也好，是用这种方式的。所以呢，第一次探索到店业务失败的抖音就发现了这个问题了。到了2020年的时候，张一鸣也不死心，还想再干一遍，因为他知道。即便是抖音或以前的 feed 流，就是今日头条，最终这些流量现在的商业变现，它最终也会见顶的，对吧？以至于国内其实做这种程序化广告的，可能就剩下穿山甲，就抖音字节的穿山甲，还有就是那个腾讯的广点通，你再没有别的第三家可以独大了。所以如果我们靠一些大 B 的商户，大企业客户或中企业客户其实是很难满足抖音的变现需要的。那么在这的话呢，就开始要瞄准更下沉的一些商户了，小 B 端的商户。他这个决策我认为是对的，他是顺着他的商业模式往外延伸。为什么这么说呢？我们回过头来看，在抖音上的话，即便没有这些本地生活的广告，你依然可以看到很多的美食博主啊去做探店的视频，啊也有很多人看，涨粉也很快。所以顺着这条路的话，其实这些博主啊就开始，这些创作者就开始自我的尝试去做商业变现，就他们可能也会主动的去找商户说，哎，我帮你拍一条短视频放在我的号上，我收你大概多少多少钱。但是呢，这不是平台去组织的，所以呢，在交易系统订单转化数据上面，它没法给这些商户有很好的一个答案。后面的话，其实抖音去理解了这个事情之后的话，就开始去部署第二次的本地生活的这个战略。后面的话呢，他就开始搭建了自己的那个支付交易的平台，然后对接起这个扫码核销这一块。那么这些创作者也可以去自由的去接单去做这个事儿。到此的话呢，我们也发现了，就是说这段时间的话，抖音上面的那个本地生活的这个商户如果你不投广告，其实你也能上啊，我也能给你交易服务，但是已经不是2020年刚开始的时候的那个零费率了，他也要收交易佣金。我觉得他敢收交易佣金，就代表其实他订单量已经上来了。同时，他今年也提高了目标，原本呢从保300亿增400亿的本地生活 GMV 改成500亿，就意味着抖音要大力的去进攻本地生活这个市场。反过来呢，美团呢，如果美团还是用保留着用高频订单来去带动 APP 的活跃啊，然后商品展示还是用图片为主的话，那么最终这些用户。可能就会觉得抖音上面可能会让他体验感更好，更直观的知道自己可能会买一个什么样的团购券，可以吃到什么啊，可以去玩什么，对吧？其实大家也很直观的反映出来，也能感受到吧，对吧？你刷抖音就是看到一条美食视频，可以勾起你很大的一个欲望，想去尝试去吃，对吧？所以呢，这个事情的话我觉得就很有意思呢，那就有可能就把。邱广宇挖过来去做短视频或做直播这一块，就是，从高而下去创建一个新的团队，去对抗抖音进军本地生活。就之前我们也介绍过，就是想做本地生活的话，有很多的企业，包括京东、滴滴，但是他们选择的是重资产的道路，而抖音选择是个轻资产的，即它有现成的基建可以去做，就是说。反正我推广告和推美食视频其实是一个道理的，你都是猜用户喜欢看什么视频嘛，对吗？它唯一可能要增加的话就是交易付费这一块以及到店核销的这一块，
的一些产品功能。所以我觉得第一点就是去往宇进来，可能是做直播，也可能做短视频。而第二点的话，就是球馆与过往在这两个大的公司滴滴和那个快手里面呢，它其实或多或少它参加了很多很多的那个国际业务。值得一提的就是说，它在快手的时候是在国际市场跟 TikTok 直接竞争的，当然是 TikTok 占据了还是比较好的份额，快手相对比较少，这也是一个客观事实嘛。但是无可厚非的，它是掌握了一些在国际市场上去推动业务的一些能力和方法论。那来到这的话，美团是不是也想走出海外呢？其实我觉得也有可能，因为本身的话，其实美团在海外业务非常非常的少，它唯一有的可能就是泰国，它有个小团队，它在日本在东京也有个小团队，但是这些团队它做的事情可能更多就是说去收集更多的UGC 的内容，或者是鼓励。当地的人去做一些 UGC 内容，然后把点评 APP 做一个海外版，但实际上它还是服务国内的华人，或者是说在海外的华人，然后来去看的，它还没有去真正踏出到就是说我美团点评去服务日本人、韩国人，或者是越南人或东南亚其他国家的人，没有。那美团如果还是继续只在国内去卷。卷所有的本地生活的业务，或者卷电商业务的话，它终究这个公司也只能局限于在中国，所以它找来了一个有丰富的国际市场经验的一个高管来去做这个事儿，也是有可能的。但具体呢，现在美团还没有去公布球王宇加入了之后，他具体负责哪一块业务，只是说他是负责做王兴的助理，这就是很有意思的嘛，对吧？他等同于。就是跟所有的 SVP 和 VP 是同一个 level 的，直接去汇报王兴的。所以在这的话呢，我们不妨拭目以待，看一下球馆与来美团之后到底是做些什么事情。如果你喜欢我这一期的节目的话，欢迎你订阅 CAST 看互联网频道，你的每一个 like、评论和订阅都是对我最大的努力和支持。我也希望在这个频道里面，可以给到你一些不同的信息去看待这些互联网公司，特别是中概股，特别海外的华人同胞，你没有在国内，你可能不了解他们在干些什么业务，他们的服务怎么样？我希望我可以给到你这一块的资讯，让你好好的了解这些互联网公司，在你之后的一些决策上可能有一些启发。好，今天节目到这，欢迎下期再来。拜拜。